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，这个三角形啊哈，这个是角 B 啊，角 ABC 哈 ，ABC 是90度的，那这一边等于这一边，这两边相等的 ，AD 等于 BD， 然后呢这两边相等，这个 BE 哈等于 CE 啊，好，他说如果哈 BD 啊哈是等于呢。C 加二，那我假设 C 是 x 的话，那这也是 x 嘛？那 BD 呢是 x 加二，这也是 x 加二。好，那而且哈，他说这个面积哈是16的，哦，四边形呢 BDOE 是16，那么他问呢 CO 等于多少？我们现在来看哈。事实上的话哈，我如果做补助线哈，把这个C 连起来的话，这是一个三角形嘛，直角三角形，啊，这个实际上是中线的，哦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是中点嘛，哦，这一边的中点，啊，这个也是这边的中点，所以这个是这个三角形的重心啊，那这个是整段的三分之二。好，那我现在哈，来把什么呢？来把这个。CD 把它找出来，那 CD 怎么找？我现在要先把 X 找出来。那 X 怎么找？我们知道说哈，这个三中线啊，把什么呢？把这个三角形面积哈分割成六等份嘛。这个等于这个等于这个，面积是一样的。好啊，所以呢，这个三角形的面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16乘以多少？二分之三。因为这个什么呢？这三个三角形面积是一样的，哦，这个是16的话，这是8，这是8，这是8，所以三角形哈，DEBC 啊，这个是等于8乘以3啊，等于24，哦，这个面积是24啊，它等于多少呢？等于那个底是 x 加2，底乘高是 2x， 啊除以2。好，那这样我就可以把 x 给算出来，那这是2可以约掉，所以我就得到什么？得到乘开 s 平方哈，加 2x， 然后移过来，减掉24哈，等于零。那原因是分解，6是24的，11哈，64加减，所以我就知道哈，这可以因式分解，因式分解成 x。加6乘以 x 哈减4，这等于零。他说我就得到 x 等于多少呢？4或者是负6。负6不合了，因为 x 是正的嘛，这是不合的。所以我就晓得 x 哈是等于4。那 x 等于4以后的话哈，我就可以算出什么呢？算出这个 BC 哈，这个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8。然后呢，这个BD 啊等于多少？四加二是六嘛，所以是六八十那个三角形，所以我就得到哈 DC 等于多少呢？这个是个直角三角形嘛，这是345扩大两倍变成680，所以 DC 的话呢是等于10啊。好，那这整段知道了吗？那这个是重心嘛？但是重心的话，这个长度比是2:1嘛，所以这一段是全部的三分之二，所以 CO 哈是等于三分之二的那个CD 啊，或者是 DC 啊，这是三分之二哈乘以10，所以是三分之二十，所以答案是三分之二十，所以这一题应该要选 B 了。